晨曦的田野上，在约定好的地方，和我一起带着过去未来的恒久之问，去看一条不舍昼夜的河流，如何雷霆万钧，直落千丈，声声回响，声声激荡，一起跨越山海，丈量亘古与明天的距离，亿万年的造化神奇，只为今天的不期而遇。如果尽头不是终点，又该去哪里寻找永远？正午的阳光之下，畅快地歌颂来自大地的馈赠，品味酸甜苦辣，耕种五谷杂粮，流云骄阳之下，看谁在气沉丹田，让传颂忠义的腔调600年不变。恰如那深山古寺的晨钟暮鼓，苍劲质朴，隽永悠远。那些习惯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的人们，让浸染了纹样的绢布随风飘荡，寻常巷陌，有人叮叮当当，镌刻英雄的模样。能与人分享，才不会被遗忘。所以把历史揉进岁月悠长。想和你成为梦里山峦之间的一束光，掠过河岳飞鸿，腾空之下，成为永恒中那一刹那。乘白驹过隙，任马蹄扬沙，踏雪驰骋，肆意挥洒，河流穿过的地方，听吟唱的史诗在山谷回荡。叩问天地，谁能知晓灵动的瞬间如何洞穿沧海桑田？仰望膜拜，感受那些勇者与先贤如何穿透时间，凝固在可以触摸的指尖，在岁月中创造文明，在文明中成就历史。
朝发夕至，追上月升日落，霓虹闪烁之下是喧闹的人间烟火。有一次大快朵颐，犒赏远行的人。人生点缀的万家灯火里，因为知东方人而许，围住天边一簇篝火。我把所有炽热的想念瞬间释放，在大地之上化作漫天星光。意犹未尽，披着醉人的夜色，他在巷陌深处的青石板上信步而行，分不清远方点点微光是天际星河还是万家灯火。顺便道一声晚安，心安，安顺的安。